我希望大量的商人愿意来高雄投资，我要到山去。我想把所有的话简短的还原一下。外地人来高雄投资的太少，我们面临到的痛苦是东西卖不出去，人进不来，所以我们希望将来投资客跟观光客可以大量来到高雄。如果外商愿意给我们1000个工作机会，我就亲你一下；外商给我们10000个工作机会呢，我晚上陪你睡觉，然后不要误会是喝茶聊天，这是原始的还原。那邱毅莹委员是国会议员，他讲话应该有他的高度，他所形容到什么样一个内容跟状态，并不是我原来的本意。自从我参选高雄市市长以来，我再重申一遍，我从来没有抹黑过对手，我也没有批判过我的对手。我每一天都被抹黑，每一天呢都在扭曲我的人品，然后呢歪曲我的政见，这不是我们台湾的价值。其实我被民进党要求大概没有1000次道歉，也有10000次道歉，每天叫我道歉，我已经快变成道歉先生了。我希望高雄市推动中英文双语教育，我要道什么歉？我希望高雄市的青年人有创业基金，我要道什么歉？我希望大量的商人愿意来高雄投资，我要道什么歉？对不对？我希望我能长得到一头秀发，我要道什么歉？每天叫我道歉，我为什么需要道歉？我想邱毅莹立法委员他应该真的严肃地面对他自己这样子一个高的职务国会议员，同时也要面对他的选民。他如果刻意抹黑不同政党的这个政治人物，他自己要去思考。